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回兰，非常感激您过去对我的支持。这一次的选举对我们华人来说非常重要，但是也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挑战。您的支持和参与将是给我们华人一个机会，也是给我们下一代一个希望及空间。我想希望你能鼓励你的家人和朋友，让我们同心协力来创造这个机会，也开创一个历史。谢谢您。